陛下，臣请您代行长辈之职，向程四娘子提亲。林将军，我这人自幼倔强，不服从管教，更不会听你的话。这样的我，你还想娶吗？当然。 少商或许不是所有人心中的乖巧女娘，但在我的心里，她就是这全都城、全天下最好、最好的女娘。她天真果敢，敢爱敢恨，是天底下最能与我并肩同行之人。 子胜此生，非他不娶。好，说得好。田娘子，既然此胜一决，你呢？臣女愿高攀林将军一次。